物体的体制最低当然是细胞，细胞是我们生物体构造与功能的基本单位。接下来细胞就会构成组织咯，所以组织有什么成员？组织一定含细胞以及胞外基质。胞外基质就是细胞分泌的衍生物。所以你们如果回想一下那个细胞学说，内容是什么呢？生物体是由细胞及其衍生物所组成，因此细胞是生物体构造与功能的基本单位。好，第一句话。生物体是由细胞及其衍生物组成，那不就是细胞分泌的胞外基质啊？细胞外面的物质嘛。好，胞外基质叫做这个 extracellular matrix。cellular 是细胞的 ，extra 是之外的，细胞外面的 matrix 是基质或介质。好，那这个胞外基质哦，常常有的成分是蛋白多糖跟纤维。好，蛋白多糖呢就是蛋白质连在糖类嘛，然后纤维就是各种不同的纤维。好，那我们来简单的补充一下胞外基质的成员。如果胞外基质是像果冻一般的填充物，一般叫基质啊，就填充在里面的基质，比较像果冻。它里面的成员是蛋白多糖或黏多糖。好，其中蛋白多糖、黏多糖都是多糖。差别在于黏多糖是放的黏液，黏液也是糖类，所以黏多糖是完整的糖，全部都是糖。蛋白多糖呢它是多糖，但连接的蛋白质，就这样的差别。好，那这些基质呢，都像果冻一般填充在细胞之间的缝隙。好，那除了这些基质之外呢，还有一些纤维会穿插在基质里面来增加它的支持力。好，那这些纤维都是蛋白质构成的蛋白纤维。常见的胞外基质的纤维有3大类，一类叫胶原纤维，例如你的肌腱与韧带，它非常的硬，非常的韧，很坚硬，它就是让你产生很硬的感觉。生活中除了肌腱韧带之外，还有哪些是胶原纤维啊？如果你曾经受伤过，你会有刀疤，那个疤是摸起来硬硬的，那个疤就是胶原纤维，它是硬的。好，再来是弹性纤维，就是很有弹性，需要有延展性的，比如说你的那个动脉，还有韧带有一点点的弹性纤维，让它有延展性。最后一种叫网状纤维，它是网状的一种纤维状态，它散布在器官的表面，像你的肝啊、脾啊的表面，它的表面的形状是不规则。这些内脏表面都不规则，所以透过网状才有办法整个覆盖不规则的表面来行保护器官的功能。好，所以网状纤维一般是在器官的表面，它在高中反而不被强调，反而是胶原纤维是增加强韧性、硬度的，弹性纤维是提供弹性。好，那这些是纤维，那纤维之间的填充物就是所谓的基质，包含了一般多糖类的黏多糖，或是多糖连接的蛋白质形成的蛋白多糖。好，那胞外基质的功能就是会支持联系你的各组织之间或各细胞之间的缝隙。好，所以是胞外基质的功能。胞外基质都是细胞分泌出来的衍生物。好，所以我们的组织不是只有细胞，还包含了细胞分泌的衍生物胞外基质。细胞加胞外基质共同形成我们动物的组织。